瘦部黄明胶是名牛皮胶、水胶、海西膏，气味甘平无毒，主治肺痿吐血，用黄明胶治肝、花桑叶、阴干各二两，研为末，每服三钱，生地黄汁调下，吐血卡血，用黄明胶一两，切片制黄，新棉一两，烧盐，每服残，饭后服，米汤送下，一天服二次。妊娠下血，用黄明胶二两，酒煮化，一次服下，肾虚失精，用黄明胶三两，盐为末，以酒二碗化服，一天服三次。脸上麻痹，用黄明胶融化，调桂末涂患处，后一二分，有效。风湿走痛，用黄明胶一两，用黄明胶一两，姜汁半杯，同化成膏，摊纸上热贴患处，高冷即患，甚效。方中乳香，末药各一钱一可。跌打损伤，用黄明胶一两，干冬瓜皮一两，搓细，同炒存性，盐为末，每取五钱，热酒一杯调服，服后再饮酒二三杯，暖卧，发出微汗及止痛，汤火伤，用黄明胶加水，煎如糊，冷后，涂伤处，一切肿毒，用黄明胶一片，水中泡软，开孔贴患处，无脓者自消，已溃者令脓自出，裸力结合，用黄明胶度化摊膏贴上，发裸力已溃，可将膏搓成条，长寸许，插入孔中，频频换拭。